顶礼地心大师，弟子无边请法。请去世那天，往慈营送到的路上，突然狂风大雨，寸步难行。在棺材入坟墓的那一刻，天气风雨停了，太阳也出来了。这原因呢，我姑80多岁去世，也是同样大雨倾盆，昏天黑地，棺材入坟口的那一刹那，雨过天晴，艳阳高照，这是什么因缘求师傅指点迷津。好，阿弥陀佛。好，这个有人问呢，说他家人去世的时候呢，这是在这个去这个送葬的路上，就下葬的路上啊，狂风大作风雨交加，等着这个下葬好了，雨过天晴这个事情，这也是一种真实存在。师父刚才跟你讲了，有天人是有天人的也有阿修罗，其中呢有气成仙，就是说你在这个地表上的咱这帮人呢，活在地表上，那么他地表上面还有一层人还活在那儿，他就会引起狂风大作这种现象来。所以这说明呢，你的家人通通都已经升到稍微高一层次的这个按天上去生活去了，他就会有这种狂风大作的现象有雨过天晴的现象这是一个好的这个缘分。你这个平常日有时候死人呢也会出现这种现象，一死人就下雨，一死人就下雨因为这个它再高一层次，就跟我们人似的，你养了一池子鱼，死一条大鱼，你可是难过呀，就给它往上弄东西加水呀，它就存在这种现象，你听懂没？说这是真实存在的东西。说大家呢，说当你不懂的时候，你觉得不可思议；懂了之后，你觉得就跟普通人一样，没有什么。他们已经就会上升到稍高，就比人道稍高一层的这个天上去好，还有什么问呢？